这个也是一个机缘啊。所以以前人家常常讲，久病成良医啊。其实我以前也是身体不好，有胃溃疡、十二指肠溃疡，然后呢腰酸背痛的问题啊。其实以前大家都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其实是脊椎造成的，大家都不知道，不知道因在哪里。所以后来就因为我接触到这个脊椎矫正，然后呢，自己有受惠了。然后我觉得这个方法呢，不靠医药也可以让大家得到健康，所以呢，我就去探讨、去学习，拜师学艺啊，之后呢，也照会家人，像我的这个岳父啊，他自己那个坐骨神经的问题啊，每一天睡觉脚都要拉起来，这样子，结果也是把它处理好了。其实真的久病成良医啊，这个要有机会、有机缘去接触。才有办法的。因为我从事这个脊椎调理啊，这一块呢已经30几年了，但是一天的客人都是从早到晚，真的太累了，自己只有我能做，全家人只有我自己可以做，没有人可以帮忙啊。那我觉得这样也不是办法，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呢？替代我的技术，可以造福更多的人。所以在这几十年的临床里面呢，我慢慢去思考，客人为什么问题一再的重复的发生，然后让客人在短时间里面呢，也可以怎么样，赶快改善，就是让我们的技术升级，效果加分了。所以经过多年的努力终于开发出这个拉伸式的这个脊椎矫正的这个结构。所以有非常棒的一个方法，经过临床。因为这种需求性很大，因为高龄化的社会需求性很大，但是呢，一般人都没有这方面的这种知识。但是我们要用最简单的方式，就算你没有一个基础，我们也可以怎么样，用一套标准的方法，只要照着我们的方式去做，效果都一样的，而且非常快。希望能够推广到全省每个角落、每个社区，成为我们社区的守护神